各位同修，阿弥陀佛。我们今天呢，这个继续谈七觉知的清安觉啊。上一个星期，我们谈的是谈喜觉。这个喜觉啊，讲的白一点呢，就是说我们有欢喜心，可是我们又是觉悟的啊。我们也因为有所觉悟，所以我们才有欢喜心，啊，所以是讲这个喜觉，所以我们可以也特别举了啊，《妙法莲华经》里头所谈到的一切众生喜见菩萨，一定是这个一切众生喜见菩萨他自己本身啊，就是这个法喜充满的，所以一切众生喜见菩萨，是不是？你看啊，我们人跟人之间哈，只要一照面啊，彼此之间就已经有丰富的这种资讯在互动着啊。怎么说呢？这个在我们做这个感情啊，就是情感这个世界的沟通上，那么。这个你用的语词只能够传递7%而已，但是你在讲的时候的语调却传递了我们感情或情绪这个部分的38%，可是我们的表情跟肢体语言呢却传递了55%，所以一切众生喜见菩萨，一定是他坐在那里不讲啊，你已经欢喜了55%了。他对你讲几句话哈，光是那个语调就已经传递了，让你觉得很欢喜心的，已经传递了那个的啊38%了。那么所以根本不需要讲什么。所以你有没有觉得啊？我们这个人与人之间的互动也是一样，你心里头杂杂，就是觉得有很多的烦恼，有很多的障碍在心里头。那么这个人的表情跟肢体语言，他对于他所跟他互动的对象，自然而然他就传递了这一部分东西过去了，他就传递出去了。尤其是比较亲的人会感觉到感动，会感觉到那种很强烈，就是自己的家里的人至亲会这样，你今天怎么脸色对我那个样子，你讲一句话本来是关心他的，我看你最近今天怎么这么疲倦，他会把它解释成别的，因为你的脸太严肃了，脸的表情跟肢体语言变了，它会整个语词会变掉。所以我们常常会听到有人这么讲说，哎呦哇哦，好心嘛啊，因为去有告嘎掉哈，还是说好心哈，去有雷讲掉啊，也这样说法，说好心去有雷讲掉，啊说好心去有告嘎掉，啊安怎嘎掉啊，就是我是好心的，可是你那一天你的心情，你的心整个的一个心地就是不欢喜的，这句话讲出去的时候就跟那个不欢喜的语言同时送出去了，所以大家要小心呢，要喜觉才可以啊。啊，我看了夫妻哈，有很多的这种争吵，跟有很多的这个彼此之间的这种摩擦，有好多都是一开始都是从这里来的。你想想看嘛，他们本来都是要白头偕老，都是我爱你爱的比马尼亚那海沟还要深，都这样子写出来的，不是讲的哦，是不是？怎么会当初又两个人闹得这么样僵，甚至有活不下去的现象？那一开始的时候就是一定有一个什么，然后两个人越来越磨越多，最后阻碍越大，
得不到温暖的时候，就有可能产生外面的这个外面有一点突然间有一股暖流来了，他就抓上去了，都有可能，一定是内部有一点先紧张的关系才形成的。所以我一直觉得说，结婚之前应该有一个很好的结婚諮商，有一个结婚之前有一个很好的婚前的训练课程啊，应这才对。因为我们没有人教我们怎么过好好过婚姻的生活啊，要生小孩子的时候应该有一个做开始要预备做父母亲的课程，因为也没有课本里头也没有一个地方教我们怎么当父母亲呢、啊、是不是？好，当了公婆的时候也要有一个课程，因为我们读的书里头也没有这个课程教我们怎么当公婆，倒是很多人问我这个问题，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个要注意的最主要的一个问题就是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也看到维摩诘居士在他的大智度论里头，你看呢、啊、他特别会去谈这个问题，是不是？谈到说过去有两位菩萨，一个叫喜根菩萨，一个叫圣意菩萨。很明显的，喜根菩萨呢就是欢欢喜喜的，是不是？而且呢他是觉喜觉的啊。那么这个在他的一个生活当中所接触到的人，受到他化度的帮助的，跟他相处的人都欢喜。那圣意菩萨每天呢都是很严肃的，是不是？他虽然说啊戒律都很森严，但是跟他在一起的人没有日子好，没有好日子过。为什么？整天都在纠正错误，整天都在这个期许要求，所以这里面的喜觉他没有了。你家小孩子也是一样的，亲子之间哈、啊、那个互动，最后这个孩子他的整个的一个心理健康的水准会稍微好一点。这个地方我要解释一点的，就是人的心理健康的程度越高，当然他适应环境的冲击或者灾难或者变故的这个力量也就越大。但是有时候某些灾难或某些冲击很大的时候，健康的人也会垮掉啊，但原则上健康的人比较不容易垮，他适应力好的很多啊。那么所以一个孩子在他的一个成长的一个过程当中啊，父母亲也是这样子的关怀教导啊，该要求的也是该要求，但是这个生活当中他是有欢喜的，有一些啊让他有成功经验的啊，那里面有比较喜乐的，跟一个啊，家庭也很好，但是要求很就是比较严肃的，属于圣意菩萨的。那这两个家庭带出来的孩子差别会很大。所以龙树菩萨哈、啊、在讲这个个案的时候是怎么说的呢？是佛陀啊，他问文殊，是不是说，哎，你说说看，你过去啊无量劫来侍奉啊。侍奉过这么多的如来，那么你说说看啊，那么这个你的那个成道的因缘啊，也就是你的这个正觉的因缘在哪里？你看他说的是什么？他说过去有这两尊菩萨，一个就是圣意菩萨，一个是喜根菩萨。有一天啊，这个圣意菩萨实在看不过去了，看着那个喜根菩萨每天都这样欢欢喜喜的事情做的这么，他心里面觉得一个出家一个做学佛的人应该严严肃肃的才对，他就认为他不如法，就他的灶堂去就把他骂了一顿，讲了一顿，然后还跟他的弟子有一段对话，结果还对话赢不了他的弟子，最后很气的回来，这是圣意菩萨。结果因为很气回来家里又跟自己的弟子把他骂一次的时候，结果自己却掉到了地狱里头去。所以你知道地狱是什么意思？你的心开始被一个东西绑住变黑暗的时候就是地狱。所以一心具足十法界，我们有时啊也有觉的时候，只是比较少，但至少菩萨这个地方也有，是不是？有时候也有我们缘觉的地方啊，也有天人的这种啊，这个这样子的美德也都有。但是就在那一刹那之间，他说他掉到那里头去。
可是也就在这个时候，他重新听到了啊，喜跟菩萨的一番话，然后他呢就因为这样而觉悟了，所以圣意加上喜根就变成了文殊菩萨。就是说你的圣意一定是透过你的喜根来表达，所以文殊菩萨侍奉了无量的如来啊。那么这就是佛陀为什么问他，而文殊菩萨你想佛的弟子要去派一个人去啊，问候维摩诘啊，这个问就去问安啊，请安啊，去探病，但是没有一个人说我自己适合，是不是？因为他觉得维摩诘他的这个智慧各方面很高，在他世集的时候，他免不了会谈一些自己不知道怎么，这个智慧还没有开到那里，所以到最后。就是只好请文殊菩萨出来带着大家一起去。文殊菩萨你看到了这个那里的时候，他的弟子也问了很多的问题哈，也谈了很多这个修行啦，或者是这个男女那么阶级工作不相同而修行上是平等的啊，因缘不同但是平等啊的这个观念。然后文殊菩萨就在这个时候问了维摩诘，那你能不能告诉我们，那怎么样才叫做真正的菩萨，也就是这一个能够啊产生影响力的菩萨呢？他的回答是什么呢？说虽行于空而执众德本，是菩萨恨，是不是？虽然我知道啊，空有两个含义，一个是空性，是不是？我们要去修持那个法性，但是又一个就是这个众缘所形成的这个现象界，这个短短的这个人生，以及种种的财富、名利、名闻利养的东西，这些东西它是无常的，是你要走的时候也带不走的。然后虽行一空而执众德本，我仍然还是要怎么样？我明明知道这些带不走，但是。我们要坚持的还是我们的这个德，也就是我们的功德跟福德啊，执众德本，我们必须要有这个生活应该起码坚持的这些德行啊，虽行无相啊而化度众生，我明明知道是无相啊，我不能够被这些现象界的东西给套牢，但是我。却能够怎么样？却能够化度众生，利益有情，却能够继续去做这件事情。虽然我不讲求什么自己的这个形象，但是我们仍然还是要去做这些事情。虽行无作啊，那么这个而现受身。虽然我明明知道我这个我们必须不能够有任何的造作啊，不能有任何的这个执着。但是呢，我们却能够这个现出这个受身，这个五蕴受身，这个受身还是怎么样？还是要很庄严的啊，去生活啊。所以你看了他在谈这个地方的时候，也可以看得出来，说这个地方所看到的这个喜哈、啊，那么所谓的喜觉这个部分，很明显的可以看得出来。所以，那么这个喜乐呢？那么能够出火宅啊，那么这个就像《妙法莲华经》所讲的这个火宅浴一样，我们透过这个外头有这个羊车、鹿车、牛车这些东西，都可以让他们游戏欢喜。但是知道羊车是指小圣，那么这个鹿车是指中圣，那么。牛车是指大圣，要游戏人间，而且要欢欢喜喜的才可以。所以修行的结果应该让我们欢喜才对。我的学佛的蛮多最基础的那个少不多的那个基本观念，是我这个从高一开始在宜兰雷音寺接受星云大师的这个。调教是很有关系的。他当时给我们年轻人啊，这个
所讲的这些东西呢，都是它跟我们的现实生活能够密切融合在一起，而且使我们不会觉得好像会脱离掉这个现实一样的。这是我觉得我受到这些影响。但是后来我自己真正花了时间读经，那么这个长期自己努力下来，我发觉这经典里头所有的东西本来就清清楚楚，是这么多啊，是这里面讲的都是这个经典里头给我们的这些证件。那么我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正是这些东西了。那么喜觉谈完了，喜是指这个我们欢喜的来这个来生活，欢喜的来这个接受这个人生的这个修炼，那么欢喜的去面对这个有形的生命，也欢喜的去面对一个如来的法界。这么过来，这个喜觉应该很清楚了。可是接下来又一个清安觉，清安觉叫什么呢？你看啊，《大智度论》里头谈清安觉里头，他怎么说呢？他说这个地方讲得很短，他说先除掉你的身出，身体的身，出就是出众的出众啊，先把你身体里头的出众先除掉。什么是身体的出众？哎呦，我们如果好吃懒做，出众不出众？我们如果这个爱享受，是不是出众？我们如果常常为了我们自己想要更多的安逸啦，那么这个想更多的口欲啦啊，或者是六欲的东西，就是身的出众啊。他告诉我们，先除啊身出啊，再除心出，要把你心里头的那个出众，心里面的出众是什么？他说：“就他家规矩，想当想在弄想要欢乐的哈。哎，脑子是哪来想的？是没有错。我们来想应该做的事情，想应该做的一些安排，做一些历险，做一些我们有益于我们的人生，或者是有益于社会的事情，这是应该的。但是他告诉我们，所谓的心出的意思是，我的心里头，我的心常常。”因为一些事情把情绪搞得很乱，变成起了很多的烦恼，那这一个叫做心出。他说先除身出，再除心出啊，然后那么除一切法相，接下去以后要把一切法的这个现象的执着，你要把它拿掉。什么叫做法相呢？我们常常讲说，这个人是一个好人，这个人是一个坏人。哎，我们很容易执着在好人跟坏人之间哦，说我一看这个人就不是什么好东西，就来了毛病就来了。我们一看觉得这个人看起来我就觉得有点怪怪的，哎，这个人看起来我觉得他是这个很从容自然的，你可能一个印象就这样下去。但是你可以有这个印象，但不能被这个法相绑住。如果警察在办理他的这个治安工作的时候，他突然间觉得看这个人看起来就不是什么好东西，然后就过去就开始要对他做的一些这种比较这个严苛的一种语言问讯的话，那么讯问的话，那么这个害怕的这个人可能。你看起来会越来越看越像，所以要注意，有时候会产生这种问题。我们也常常是这样，在平常生活当中，在平常的事物当中，我们明明知道我们应该怎么做才叫好，怎么做才叫善，怎么做才叫不善，但是你不要执着在善里头。一个人无论如何每天要做善事也会有问题，你不觉得吗？每天都想去做善事，不去做善事，心里觉得很空虚，那就叫做道德强迫症，是不是这样子呢？所以除这个法相的意思是这个样子啊。你看看啊，有些人他看他在路上啊，路见不平就拔刀相助
啊，把对方砍下去以后才发现砍错人了，有没有呢？有，为什么？他就是觉得他看到那些觉得这个不平的事情，他就要仗义，结果没有想到没有弄清楚就下去了，因为他可能那个东西转移到他身上来。这个在心理学里头啊，有一个现象叫移情，转移的移，情绪的情，情感的情，移情，也就是说我本来是第三者无事，但是去做公亲啊，啊去调解那两个人啊，啊结果移情跟那个东西移得下来，我这个以前有过的类似的这种好像被压抑过的或者是被扭曲过的一些情绪突然间移情到他的是其中的一个人的身上，结果他变成原来是公亲，不要变属住，你不听人讲公亲变属住啊，就是要做和事啊，结果后来变成了这个伤害啊的事主，是不是这个样子？所以这你可以了解，他告诉我们先除身出啊，再除心出，然后要除一切法相，那、啊、然后能不能得快乐遍身心中，你就可以得到快乐，遍自己的身都很快乐，都很好。你看啊，一个人心里面呢、啊，一旦有一些打结，情绪一旦一打结，那他的思考、判断有时候都会扭曲，都会扭曲的啊。有时候哈、啊，我在做这个心理的研究工作上，我觉得我的学生会这样问我说：“老师，所有这个我们知道，忧郁症的人最后严重的时候会走向自残啊，就是自杀啊。”我说：“严重的时候会，但不见得每一个严重的人都会走这条路，有的会变成僵，就是僵滞。”啊，就是僵掉了，思考也僵滞了啊啊！觉得很忧郁啊啊，这样子。我说，他们就问我一个问题，他说：“那有些自杀的人，是不是属于一定是属于忧郁的？”我说：“不见得。人在理智突然间失去了他自己的这个判断的时候，他会产生一种很强烈的敌意。”这个敌意有两条路走，一条是往外攻击，变成对外的暴力；有一条是往自己攻击，变成对自己的暴力。那个自己的暴力就是自己攻击自己，攻击自己的极致，也是一种很强烈的，它会产生这个自我伤害的现象。但我们知道，人的情绪很容易被捆住，被一些不断累积的一些负面的思考，最后把它困得紧紧的时候，这个时候只要有一个稍稍有一个力量来，它变成非常冲动的时候，那也有可能发生非常意外的事情。所以思考处理一个个案，它必须是很清楚的，把事情来龙去脉弄得很清楚，才知道，并不是绝对说只有一个方向，是要有很多的方向。我们要注意，我们哈、啊，这个照精神分析学的一个理论哈、啊、，Freud 他是这么告诉我们，他说我们这个生命呢、啊，它就是一个 drive， 这个 drive 本身有一种本能啊，这个本能呢，有一个求生的本能，有一个求死的本能同时存在，他没有办法往自己觉得好的方向去走的时候，他会往负面的方向走，这个能量会往那边流啊。所以这个事情我们在这里要跟请大家留意，就是要注意保持自己内心里头的轻松啊、哦。那这个有时候有一些事情，那么突然间来了，
把我们锁得很紧，但是要小心，在锁得很紧的时候，如果突然间有一个力量过来，尤其是性子比较急的那一种体质的人，就有时候会突然间失控，就会失控。所以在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只能够专讲说，法律的责任归法律的责任，但是心理卫生、心理健康，我们把它弄清楚了以后，我们每一个人才更懂得自己自持之道，啊，自己修持的一个法门。这个地方呢，我看这个龙树菩萨他解释得非常好。如果你心的粗重能够先解除掉，对不对？再来，你的身的粗重先解除掉，后来接着就是心的粗重你能够解除掉，是不是？然后你不执着在这些万象，不被这些万象给这个产生一种这么强烈的这种执着跟情染，你自然就会轻松，而不是要我们一定要离开这个世事。是问题是我们的这个态度的问题，确实是这个样子哦。这个身的粗重哈，你说酒一喝下去的身粗重不粗重？不是讲体重哦，你知道吗？那个酒啊，喝下去，然后接下去，大家在一起互相的激，然后就是要一杯再干杯，那喝得这样茫茫的，他粗重不粗重？很粗重。只要有一个人稍稍给他有点怎么样，他可能走出去，然后就带了这个武器，然后就犯案，所以他很粗重。但是这是极端的例子。可是，在我们的平常生活当中，会不会呢？会，是不是？你自己的这个平常的这个属于这个生理的啊，饮食的，那么这个运动的，你不好好去处理的话，这个身就会粗重。你有没有觉得，你有生活正常，又有适当的运动，你工作起来就比较愉快，而且有一些挫折或有一些难题的时候，你反而比较沉稳得住去处理。那如果又睡得不好啊，身体又有一点毛病啊，这个昨天晚上又整尾就残，前一天晚上又辗转反侧，第二天去处理某些事情的时候，有时候很容易在那种情况之下就旁身枝节，自己就冒出一点别的麻烦的事情出来啊，常有啊。所以那是属于身的粗重，所以运动是我们所需要的啊。所以打坐之前为什么要跑堂？因为跑堂可以使我们产生清安觉啊。那坐禅的前面，修行的前面，初禅跟二禅其实都是属于清安、清安觉啊，就是让我们的身心可以这个变得比较放松，身跟心都能够放松的啊，就是清安觉。这个时候呢，我们放松的时候看事情，看很多事情，它就不会那么严重，看事情就不会那么严重，所以哦，这个快乐遍身心中，看你怎么看啊。这个我们在这个平常的生活当中，我总觉得人免不了一定会面对一些大的这种灾难啊，或者是大的困扰啦，或者是这个某些突如其来的一些这个大的一种冲撞，它都有可能发生的。但是这个人如果他是比较清安的，他比较能够这个冷静的思考，他不会一下子就好像绊倒了一样。这个清安的人呢，通常他挂碍比较少，在碰到一些紧急危难的时候，他的反应也通常都比较好。因为这个我以前呢，这个
从九二一以后，我就开始关心这个课题。然后这个汶川的这个地震，我也前后去了三次去啊，跟他们讨论他们的个案。那么我到现场去，这个看了，真正也接触过一些个案。我慢慢有这么一个这个发现哈，就是这个人他如果比较粗重，平常就多烦恼、有压力，压到他自己的反应变成不是很敏锐的时候，那么我在问这些受灾的人哈，我会问他说啊，你是怎么样在那么困难里，在那个千钧一发之际，你怎么会跑出来的？然后你的家人或你的伙伴在那里啊，他们为什么？他说有，也有人跟我一起出来，他慢了一步被压到的。但是有，他说我要告诉你的是，我们喊着要走的时候，有的人他会变成很笨重的一个人，在那个地方不会动，这也是粗重。但是这样子的人其实蛮多，就是说碰到一个紧急的一个事故的时候，整个人僵了。所以紧急事故的时候，那个比较轻安的那个人，他还有反那个千钧一发之际，他还有很清楚的反应。可是那个初中的人在那个地方，他不是反应，他是整个锁死，因为他有两条路，一条路就去找生路，一条路就是我在这里至少维持不变，找这个机会，所以他就锁死。所以我们有时候觉得。我在这个做这些个案的时候，也想过问过这种事情。我说你平常有没有类似说跟你的亲人啊，或家人啊，或者在你受教育过程当中，你有会讨论过这个大地震啊，或者大灾难的时候应该怎么处理啊？你有没有以前有过这种地震去接触的这种经验？结果有很多的人就告诉我说，我们以前如果谈地震说房子会倒下来这种不吉利的事情，我们怎么可以在家里随便谈呢？是讳言这件事情的。所以学校里头在做防震啊防灾的教育的时候，那么有时候我也会提醒他们，你知道有一些人他是听了以后是充耳不闻的，他们觉得这个事情哈，美的瓜家来的丢了，而且他觉得不吉利，公就的代志，公就嘛衰，就是这样子。所以有时候有一些迷失，通常会产生这些迷失的，都有一些惧怕，有惧怕而产生这个粗重的现象。身的粗重，心的粗重，它的背后就是轻安，轻安自然而然啊，那么这个。就能够堪忍啊，歧视啊，他就能够做事情啊，那么对自己的生活跟工作就能够胜任愉快啊，那么在修行里头呢，那么他可以说我们啊更为大明啊，能为明能为目啊，让我们把事情看得清楚，而且能够增长我们的智慧。所以你看啊，清安这件事情啊，我看起来在整个坐禅的一个基本训练上，你每天想要坐禅长期的学下去的话，你要养成一个习惯，就是每天你都要有运动的习惯才好。你没有运动的习惯，坐禅不太容易成功。坐禅静坐哈，你不会觉得真正的定，所以每天都要有。所以哈，禅家为什么都会发展出坡啊？就是说你白天应该去工作，自食其力，是不是？第二个就是他禅堂里头，他一定要教你，一定要这个跑堂，是不是？那在你的行走之间跑，不管你是行啊，或者是最快的时候是跑啊，那你一定要有啊，每天都必须要有一些这样子的训练。所以过去的禅者大师们，他们哈、啊、这个。那个在外头哈，像爬山啦、走路啦哈，他们都走得非常好。你看那这个
这个虚云老和尚哈、啊，他100多岁的时候，他的弟子跟他去，然后这个在这个云门的地方爬山，弟子还爬书给他呢，是不是？你就了解说，他爬不是爬一点点了，是爬了1个多小时。那他讲，你们怎么还在后面呢？你看，他是每天都在动的，每天都在动的。他不是剧烈运动，但是他每天都在动。那么你每天都有动，每天都保持这样子，你要静坐就容易，很容易就可以安定下来。而且那个效果，你不需要坐多久，在家的居士如果每天有个20到30分钟静坐，对你的身心帮助就很大。我自己最有经验的是什么呢？是我的脊椎摔断了，躺在那里的时候，后来慢慢的可以起来的时候，但是就坐在那里，就想着希望能够把它坐起来，但是好，躺着坐怎么样，想要卧禅定态定不了，想把它坐起来盘起来坐也没有用，因为身的粗重，你是在生病之中，你有了这个重伤，后来比较好了，就可以坐，可是坐一会儿就会酸痛很厉害，所以我就下定决心。也正好那个时候，这个师母我认为她也有需要，我说哈，我们每天早上就爬过这个山过去到景美哈，就是仙鸡岩，从这里走过去到那边下去，然后我们到那边去坐公车上班，我们不要从这里坐。所以我们开始这么做，从那个时候恢复这个建立的这个运动啊，那么我觉得就后来就觉得这很自然的，你有了好的一个运动，清安的部分就多。我们不求什么，我们只求每天都能够有一些运动啊，你每天都有做一点香功或做一点这个八段锦啊，你身就不会出众，就会好的很多，啊，这个很多人都说什么50几岁50肩呐，哈，因为我自己病过痛过以后，我后来我有了运动哈，我做的一些自己就是我把甚至于我把这个香功变成了禅操，我每一动都有一个禅话在旁边旁白，那每做每一动就观想那一句话，然后做这个相公啊，所以坐下来我觉得还蛮有一点心得的。所以清安呢是你需要去经营的啊，不是只有说我想放松就放松，不是安呢，清安呢的你我们自己愿意去做啊，那么我们才慢慢会觉得好，等到轻松了以后，你要做什么事情都比较容易，清安下来了以后，那么身清安啊，那么身的这个调整力量也比较好。我觉得确实是这个样子哈。我到了这个差不多64岁吧，那么65岁我才这个去这个西藏。我要去的时候，也有朋友跟我讲，他说你要小心哦，你这个年龄去能不能适应得了那个高的纬度啊，你要自己小心啊。我说我有，因为我平常有爬山啊，我要去之前我还特别到南部再去爬一次百岳，因为我平常有在爬，我为什么要爬一个有3000公尺的百岳呢？就是因为爬过以后，至少就是说我有过一个再有过一个检验，然后我才去。我去了，我可以维持的还蛮好的，我觉得我没有什么大的变化，回来的时候也还好，平平安安的。后来我听到好多人跟我讲，他说老师你回来以后都没有生病吗？我说没有。他说那很难得耶，好多人都跟我讲说他们去那里回来以后都会生病。我说生什么病？他不晓得，反正就是有一些病痛，都要经过，都有一些生病调整不过来，
我说这个可能是这个样子吧，这个平常这个运动肺活量都不够，那这个你到那个地方去，那回来又突然间坐飞机，尤其是从那个地方坐到四川，然后就飞机，这以前是转香港就直接回来，那可能那个变化突然间也很大。从这边去，如果坐飞机去，直接去，啊，那变化也很大啊。这些东西当然可能身体会造成一些粗重，所以粗重的问题也包括了我们环境适应上应该有的健康的问题啊。所以这个身的粗重要把它照顾好，那么心的粗重要把它照顾好。心的粗重最重要的就是不要什么东西都被给它绑绑掉。哎，我在这里跟你讲一件事情啊，一个人哈，太负责任了哈，对家里的每一个人太负责，是应该负责没有错，但是你负责任太多了，想太多了以后，哎，很粗重呢，那是心的粗重，那是心的粗重，你会一直放不开，很粗重啊，夫妻之间啊，粗重，亲子之间也粗重，你放不开，很粗重啊。这个有些人啊，他对这个子女一直很放不开，什么事情都要去问，什么事情都要去没去讲吵，吵不好，变成有很多的话，有很多的不必要的这种这个纠纷在，其实用不着。他已经到一个成年结婚了，那你就应该自己学会怎么做这个公婆。哎，他已经大到虽然还没有结婚，但是他都已经30岁，他应该自己可以自理了。照理讲，大学毕业他应该可以慢慢自己自理了。啊，当然他还需要你一些经济的支持，你就某些需要你支持的你给，其余的就不必把他抓得这么紧，你把他抓得太紧了真不行。有人问我说，哎，那小孩子要结婚，不管是男生或女生，难道做父母亲的人都不应该去关心他？我说当然要关心，但是问题是他喜欢的人他们结婚，不是你喜欢的人啊。啊，既然不是你喜欢的人，你也不必问太多了，他只要喜欢的你也拿他没办法，是不是弄得好大家这么样子的出众干嘛？所以很简单，只要子女喜欢的，老爸老妈就喜欢就好了，很简单，是不是？就这样子，很简单啊。他们结婚了，我常很多人都跟我讲说，哎，老师，我这个要做公婆的，我很高兴。哎，我说我告诉你，你懂得不懂得怎么做公婆？他说做公婆就公婆升级了。我说是升级了没有错，可是升级了就表示权力要下放，是不是？不要过问太多，是不是？最好你像一尊那个妈祖婆这样子，庄庄严严的坐在那里就好。人家有拿想杯来说，安尼好不？然后你想杯，你叫想杯，还是笑杯，还是无杯？啊，最好少开尊口哈，安尼哈，啊，你少去指挥调度哈，这就好了啊，少去做那么多的。你该讲的，以前他小的时候都已经讲过了，今嘛过够嘛行吧？啊，除非是很重要的，是不是？那你才稍微点一下，那你就有机会。你真正最节骨眼的、最重要的东西，你可以把它点一下。说哦，你知道什么事？我这件事情，我给你一点参考，是这个样子啊。接纳不接纳是他的事情了，这你反而不会那么出众。如果你什么东西都要去问，那你很出众啊。哎，记得头壳能力多，叫头大，就是这样出众啊。出众的事情，你能够慢慢的做得到。那么我现在呢，想要跟你谈一下，就是
能够让我们不出众的哈，除了这个，我们自己态度上做一些调整，有运动哈，那么平常也懂得做松弛技术哈。我今天在这里教大家再做一次松弛技术啊。每一天啊，你这个要睡眠之前，或者是你中午休息一下的时间，你做一下松弛技术。做一个松弛技术呢，就是说我让我的身心都保持了，让我这个粗重能够把它放下，怎么做呢？就是你坐在你的椅子上，或坐在你的躺椅上，或睡在你的床铺上都可以，但是睡在你的床铺上不要用僵尸卧，就是坐这样直直的这样卧，你如果要仰卧的话，就脚稍稍把它，就是膝盖以下这样稍稍把它垫高一点点，要不然的话就有一点点弓着脚，让身体有一点点柔软曲度这样子啊。那么我们如果像现在坐在这个椅子，在这个椅子上也可以，你就背靠着你的椅背上啊，后面坐那个圆凳子的人，对不起，你就不能靠啊。然后你靠或者不靠。但是最好是可以靠，然后呢，你开始从你的脚趾开始放松。放松的道理是，我们的身体，这个手指在动，脚趾在动，身体在动，都是肌肉在拉动的，靠我们的肌肉的力量在拉动。那我的肌肉在拉动绷紧的，或者是我随时准备应付我的危急状态的时候，我的肌肉的纤维就一条一条的，就像那个绳子很紧这样子那绳子是这样，那个绳子是经过打过结成结实的，这个绳子才牢，对不对？但是如果你松松垮垮的话，它反而容易断。但是身体就是这个样子，它绷紧的时候，那么要去面对危急的时候，要去工作的时候，要去这个讨生活的时候，他当然有很多的紧张。可是我们需要有一个时间可以让自己真正的放松。放松的方法是把这个肌肉，让肌肉一条条的纤维的空隙感觉到它放松开来。那种空隙像什么呢？如果你吃过吐司那个吐司如果蒸起来不久，你摸起来还有一点的温度，那种感觉你感觉到你的脚的那个肌肉脚趾的肌肉、脚底、脚背的这些肌肉都其实松松软软的松开来，而且觉得有一种温度暖暖的感觉然后用这个暖暖的感觉，你从你的脚趾、脚掌一直上来到你的这个小腿，到你的膝盖，到你的大腿，到你的这个臀部，到你的这个髋骨这个地方，这把它放松了以后，到这里放松，你要感觉到往下以下都是暖暖的感觉。然后接下来就是要做深呼吸，吸进来的是澄澈的空气，像在做森林浴一样，吐出去的是积压一整天的废气，就慢慢慢慢把它吐出去。然后呢，吸的时候呢，要感觉到连你的毛孔都张开来在吸，然后吐出去的是积压你一整天的废气。那三次就像在春和景明做森林浴一样，吸进来是澄澈的空气，吐出去是积压很久的这些废气。好，开始做完了以后呢，就把小腹的肌肉感觉放松，把腰部的肌肉放松，把腹部的肌肉放松，把背部的肌肉放松，把胸部的肌肉放松，把肩部的肌肉放松，把两个手这个手背放松手腕放松这手背都放松，然后把手指手掌都放松。现在都放松到这里的时候，现在接下去做深呼吸，还是一样，像春和景明在森林里头做森林浴，吸进来的是澄澈的空气，吐出去是积压一整天的废气。然后做了三次或超过几次没有关系，做完了再回来，把你的脖子放松，把你的
这个舌头放松，牙龈放松，把你的嘴唇放松，把你的脸颊放松，把你的眼珠放松，把眼帘放松啊，把前额放松，把脑，把这个耳朵放松，把内耳、中耳放松，把后脑勺放松，把头盖骨放松，把脑浆放松，现在全身都放松了。然后继续保持深呼吸，吸进来是澄澈的空气，吐出去是积压一整天的废气，继续保持。接下去换内脏，把舌头放松，把你的食道放松，把你的胃肠放松，把你的肝脏放松，把你的脾脏、胰脏放松，把你的肺脏啊、心脏放松，把你的肾放松，把你的内脏全部放松。然后现在吸进来是澄澈的空气，吐出去是积整天的废气。然后你观想你自己的内在身体里头，就像是一个洁净的、澄澈的、清澈的水，你的血管就像澄澈的水曲一样，你的身体就像极乐世界那么的祥和美好。你就放着这样子，然后练习完了以后，我会把你唤醒。我要唤醒你的时候，我会喊三二一。三的时候是你在华藏讲堂跟郑老师做一次双持技术那么这个二的时候呢，你要心里有准备，就是要张开眼睛要准备，就是我喊一的时候要张开眼睛，把身体动一动这就结束了。刚刚我是解释整个过程，现在我们开始来做。好，你把它做好把它做好没有椅背的圆凳子，你很自然的坐着就可以好我们现在来开始把你的眼睛眯成一线天，看着老师这边平视，先平视坐好然后把平视完了以后，让眼睛往下自然的往下看来，约30度左右这样子看下来。好，现在你是眯着一线天不是看着老师了，现在听着老师给你的指挥，给你的这个引导，你跟着老师一起做。好，做好咯，把眼睛眯成一线天，往30度的这个角度下看下来。现在椅子身体调整好了，把脚趾放松，感觉到脚趾的那个肌肉是一条一条的肌肉松开来，就像蓬蓬松松的那种这个那个棉丝一样温温的，就像刚蒸起来不久的还有一点余温的吐司的那种软软的感觉。把脚趾放松，把脚掌放松，接着暖暖的放松，把脚背放松，把你的脚踝，脚踝的关节放松，暖暖的，把你的小腿放松，把你的小腿的肌肉继续放松，让你的血管真的松开来，有弹性。把你的膝盖放松，让膝盖的关节放松，把你的大腿放松，把大腿的肌肉、大腿的血管，你通通感觉到它松松软软的，所以你的血管现在也就很有弹性了。把你的臀部放松，把你的髋骨放松，现在从你的髋骨以下都放松了，你要感觉到暖暖的血，血液更能够流到你的末梢，所以你的脚趾也是感觉到暖暖的，好像有一股气进来那种感觉。其实是你真的放松了，血管到了你的末梢，血液到了你的末梢，保持放松它，暖暖的。好，继续保持。现在深呼吸，
吸。现在森林浴里头，春和景明的天间里头，吐。那你的眉毛孔也在吸，吸，吐。全身的毛孔都在吸，全身都感觉到吸吐。现在继续把手放松，从你的髋骨以下都放松。继续保持把你的小腹放松，把你的腰部放松。你要感觉到你的肌肉，小腹的肌肉，你的腰部的肌肉都放松的感觉，暖暖的。把你的腹部的肌肉放松，把你的背部的肌肉放松，把你的胸部的肌肉，把你胸部的肋骨的肌肉，肋肌也都放松，把你的背肌放松，肩膀放松，把你的手背、手肘、手腕、手指一起放松。现在你的手很自然地放在你的膝盖或大腿，或者你认为适当的地方都可以。现在你感受到你从肩膀以下全部都放松，暖暖的，末梢也都血液能够到，它有一些废气也慢慢可以会被带走，觉得好舒服。现在深呼吸，做森林浴一样，吸进来是澄澈的空气，吐出去的是积压一整天的废气，连你的毛孔通通都放松。继续保持深呼吸，吐，吸，吐，保持你的全身放松，暖暖的，把脖子放松，把牙龈放松，把舌头放松，把你的嘴唇放松，把鼻子、鼻咽放松，把眼珠放松，把眼帘放松，把你的两颊放松，把你的前额放松，把耳朵、内耳放松，把后脑勺放松，把头盖骨放松，把你的脑浆放松。吸进来的是澄澈的空气，吐出去的是积压一整天的废气，好好的保持放松。现在我们的肌肉都在放松的状态，你的脚趾暖暖的，手指也暖暖的，你的身体也畅通。现在继续保持把舌头放松，把食道放松，把你的胃肠放松，把你的肺气管放松，把心脏放松，把你的脾脏跟胰脏放松，把你的肝胆都放松，把你的肾脏放松，把你的膀胱，把你的子宫全部都放松。现在你全部都放松了，现在来做森林浴的深呼吸，吸进来是澄澈的空气，吸，保持放松，觉得很舒服很舒畅，吐出去的是积压内部的废气，现在每一个末梢统统都放松，血管没有受到挤压，你的血压也回到一个正常值，你的心脏变得缓和，身体里头变得很的平衡。继续保持吸进来是澄澈的空气，吸，连你的毛孔都在吸，吐，你的内脏里头现在你的都小调和好了，你的血管跟心脏就像八功德水一样的，你的身体就像是一个清净的极乐世界，它非常的祥和。
非常的清净。现在你好好的保持，感受到这一份清净，这一份松弛。好好保持它完全的放松。现在老师要开镜，我喊三，你要有一个念头，你是跟郑老师在这里做清安松弛的技术。二，要准备好了。一，把眼睛张开，把身体动一动，把身体磨稍微磨一磨，好，稍微磨一磨，动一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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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磨一磨，动一动，身体磨，身体磨一磨，动一动。好，通通醒来了没啊？有的人还会睡着哦，有没有啊？啊，你中午的时候这样一坐，马上就睡着。好、哦，你晚上的时候，如果这个你觉得睡不好，你就这样子，啊、哦，放松完了以后，就是还睡不着，就醒卧，这样叫醒着醒卧。你要醒卧的功夫好了，它跟睡眠没什么两样。啊，甚至于有时候我们发现它还发生了一些跟静坐类似的效果，所以没睡着也没什么关系，不要那么在意自己没睡着啊，那么就这样子放松无事啊，这个身的初衷啊解除了，心的初衷也就在这里解除了，所以你这个坐下来以后，那么这个你要休息很容易。你有没有觉得你做完了以后，你觉得手就是感觉比较柔软，比较暖的感觉？有没有觉得你的脚趾也比较暖的感觉？有没有觉得身体觉得比较好一点感觉？其实它就是你在放松的时候。如果你把放松拿来放在啊真正放松这件事，你拿来在做相功的时候啊，你会做这个气做相功的时候，它很快你就觉得光是哈，你一开始哈，就是就这个拈花，这个微笑哈，就是一般所谓的就是金龙摆尾的那一动哈，我是把脚手提起来变成拈花微笑哈来做，那你就觉得手很快就暖了。它对我们身心的一种清安洗涤是很有帮助的啊。你可以试着啊做，那么慢慢做，你就会发现它奇妙无穷，啊，奇妙无穷。那你如果有这么，你能够调整的好，你这个有机会。那么你如果说要静坐的话，你坐一会儿，你坐的时候也很容易入定。你稍微放松完了以后，调整一下呼吸，然后你很容易入定，啊，也容睡眠也是。对睡眠也蛮好的，你可以啊这样子来做一点这样子的一个尝试哈。我希望大家能够把握哈，多做一点运动啊，就是说走路啊，或者是这个散步啊，都是很好的啊。那么这个只要你能动，气这个血液啦，还有这个肌肉的这种。粗重绑紧的现象就相对就会减少，这是讲这个清安这个部分哈。那么今天呢，这个清安这个部分顺便要给大家来提一件事情啊，就是我们在这个身心都能清安下来以后，我们的压力相对就会减少。压力这件事情其实是相当主观的啊。摩甲这个人跟摩乙这个人，他的生活背景以及工作的情景是差不多，可是摩甲适应得很好，摩乙呢却觉得他快要崩溃了啊，甚至于他已经被压到快要过劳死了。你说这彼此之间的差异是蛮大的，是很差异很大的现象。那我们心理学啊，
那么来看来解释这个问题，心理学的解释是一个人的压力啊，就是这个 pressure 呢，其实是可以一个计算的公式，它就是等于我们的负载除以我们的自我功能。我的负载啊，我的生活，我的工作，我的健康，我的这个平常生活有的这些负载啊，堆上去，那分母呢，就是我的自我功能。我的自我功能分母如果值越大，是不是？那相对的，你那个压力即使看起来很大，负载虽然很多，可是压力的值并不是很大。但是如果这个负载虽然不多，但是自我功能很弱，那这个比值呢，比出来的计算出来的这个数，这个压力的值就变得很高。你了解这个现象啊？所以彼此之间差别是很大的啊，所以你看看，简单的我们来再把它看一看，我们的负载有哪些大的分类里头，我们是这样分：正当负载，就是你面对你的生活真实哈，你这个做这个工作就应该有这个中工作应该有的负载，是不是？那你有父母，父母年老了，你当然这也是一个负载，你结了婚，对婚姻是一个负载，有了小孩子，小孩子是一个负载，是不是？那你要有一个叫现在有一个所谓叫的小三哈，你要去找一个小三进来哈，那当然上面也是一个负载就是了，对不对？是不是？因为你是你今天要去把它弄过来的，它是一个负载。可是这个负载啊，可以分成两个大类，一个大类叫正当负载，叫你生活你想有的拥有的东西就会产生，但是小三不是正当负载。本来不应该有的，是你把它加进去的，是不是？那应该算出垃圾负载，是不是？就你自己找上去的。但这个垃圾负载还很奇怪，是这个垃圾负载会生很多的垃圾负载，是不是？所以你要小心负载哈，有两大类，一类就是正当的负载，一类呢是垃圾负载。什么叫垃圾负载？我就是心情不好，垃圾负载，我就是这个地方哦，我看不惯，那个也看不惯，我看了我就一肚子气，那叫垃圾负载。我心情不好，我很出众，这垃圾负载。我常常跟别人冲突，这垃圾负载。我这个有很多我这个内心里头的一些价值冲突，我也是垃圾负载。我常常有很严重的自卑感，我有很多的情绪的毛病，我有焦虑症或者有忧郁症啊。那这些东西都叫做垃圾负载，都通都放在你上头啊。可是我们的分母自我功能呢，大别分类却有三类。第一个是解决问题的能力，你解决问题能力越好，对不对？你就能够，你这个值就越来越大，是不是这样？解决问题的能力，解决各种问题哦，解决你工作上的问题、专业上的问题、生活上的问题，解决你这个感情的问题，解决你跟子女之间的问题，都是解决问题的能力。那个会解决问题的人真了不起耶！哎，他就是解决夫妻之间可能有一点小摩擦，但是有的人解决得非常好，就是点到为止，然后接下去，哎。过一会儿马上就转一个话题，就点到为止啊。这个家庭里头他不断在滋生着他们的甜蜜的东西，底下的自我功能一直都很强。但是有的人就去制造一些不好的情绪，结果是丢到什么呀？丢到上面去当垃圾负债，是不是负债？不是变成累积这个解决问题的累积自我的功能。第一个是解决问题的能力，第二个呢，啊，这个解决问题能力包括很多，就生活的哈，那么这个工作的哈，待人接物的哈，那么通通都算。第二个呢是好的情绪，啊，一个人有好的情绪状况啊，他是一个健康的情绪啊，他的自我功能就比较好，因为好的情绪本身会使解决问题的这个思考创意的能力会更好，是不是？好。
第三个是坚毅度，就是稳定度。稳定度越好，坚毅度越好，再加上情绪好，再加上解决问题能力好，创意又好，他自我功能反而好啊。所以这个 pressure P 呢等于 L 除以 E， 是不是？那现在我们来看身的出众会不会带来我们身体的上面的压力？会。身的出众会不会减低自己的自我功能？会不会？会。心的出众会不会增加我们的垃圾负载？会。那心的出众会不会减低自己的自我功能？所以你现在知道，我觉得为什么我读这些佛经，读这些这些经论哈，我会很赞叹。对，对，原来说这心理学研究到现在也是这样子而已啊。他这里写就是告诉我们说，这个你能够清安觉的时候，才能够堪任生活，对不对啊？那么堪任这种种的这个菩萨的这个行持，堪任种种你可以做的事情，才能够胜任愉快啊！啊，所以是这个样子。那我们再来看看，我内心里头今天情绪就很不好，我会变成我分子的就是的负担，对不对？增加我的负担。可是我心情不好的时候，会不会减低我的解决问题跟思考能力？会。啊，所以出众的心是真麻烦啊。好了，那一降低这个情形，压力增加，判断就受影响，然后就做了错误的处置，讲了错误的话，做了错误的表情，是不是啊？做了一些不该做的事。那好了，这些东西呢又造成更多的负载往上去，然后又减低了自己的自我功能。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光是压力这样子滚，就可以使一个人到最后活不下去。所以我们学佛的人并不是要我们学清心能够清净啊，讲清安啊，不是说一头一直丢，也不是讲一个虚的，它是一个很实用的东西。从我们看到这个经论里头，他所讲的事情就是这么明白，他跟我们现在能够研究的东西真的没有什么两样啊。我是一个这个做这一部分啊研究，而且不断的 update 的人，可是我也读经一直读下来，我越来越赞叹佛经这么好啊。啊，你听完了又可以真正去用，用完了又这里面功德又在这个地方啊，这就是菩萨。维摩诘所说的这么多也不离开这些东西，三十七道品啊，也是维摩诘所讲的，他说三十七道品就是菩萨恨，是不是啊？那么四无量心也是菩萨恨，是不是？你看他整篇他所谈的就是这个道理 啊。所以我让大家把这个部分先把它了解一下，你就会发现当一个人压力越来越大的时候，那他会怎么样？他会做错事情，讲错话，讲气话，讲一些容易伤人的话，然后呢事情呢越搞越多，创意却相对减少，却没有办法对针对解决问题的部分有益，所以就堆了更多的垃圾负载在那上头，然后身体的承载越来越大啊，压力越来越大，交感神经越来越兴奋，越来越越这个越是一种兴奋的状态，它是个激叫不叫兴奋叫激发的状态，它这个激发的状态也同时会刺激这个我们释放那么更多的这个肾上腺素，而肾上腺素其实你大量的消耗的时候，体能也跟着坏。肾上腺素大量消耗的时候，身体很多的协调的部分啊，记忆的侵扰，惊觉睡不好，然后这个可能造成一些解离的现象。所谓的解离，就是我的身体的调和慢慢的不好，然后这个心智上会变成一种僵直的状态。啊，这就越来越严重。我们学佛要学的它真的有用啊，你有用你学佛学的才好，那么自然你的人生就过得就真的是法喜充满，是不是？
那么是清安觉道理也就在这里。当压力越来越大的时候，我们可能产生的更多的负面情绪是啊，比如说焦虑的部分会越来越多啊，忧郁或者是沮丧悲伤的情形会增加，然后这个解离的时候呢，就是我的生活判断跟我的这个思考决策的这个系统似乎搭不上了啊，所以我会做出很奇怪的很傻的事情出来啊，我们就是要这样。所以为什么走到这个地方的时候会变成叫做无间地狱，就是这个人已经掉到完全没有生活空间那边去了啊。这样子来看，这个心具足十法界就在这个地方，也可以看到它的上下等次是那么的清楚。所以我们修行就应该很清楚知道，清安并不是只告诉我们必须要轻松安详一点，这样子解释你不受用，我今天跟你这样解释才是佛经里头所真正告诉我们，这样才能够堪忍，这样才能够才真正啊产生了我们修行上的力量，才能够真正去行这个菩萨行啊。所以我们了解到也能了解这些的时候，那么我就觉得这个佛法实在是很宝贵很好，要真的去力行啊。今天跟你讲的你玩啊，这个晚上要睡觉的时候啊，你把它放松的这样子你试试看啊。有人就跟我讲，为什么问我一个问老师一个问题，说这个那你为什么要三二一然后把你开禁？因为在整个集体的人里头，老师在引导的时候，他有些人他很容易集中精神下去，所以我这里只是挂了一个保险，就是到时候我把你开禁叫起来，但是你自己做的时候不会啊，你自己就把它放松做了啊，你还没有做到全部都做完就已经放松，可能也已经可以睡着了，是不是啊？已经可以讲啊，你慢慢练习做了以后，你可以这个做这个。在打坐刚开始的时候，你稍微把它放松一下，然后你就可以好完全集中你的心力在你的呼吸上，让自己的其实很有意思的事情是，为什么这个数息啊、随息啊，就是我们听的呼吸的声音，然后去数的息的声音，跟随着息的声音的出入，会使自己入定，这是很有趣的事情。为什么？你去看看，更有趣的是婴儿哈，他出来只要他在哭，妈妈一过去抱着他马上停，他只要抱着这边这样拍拍，他就睡，他就安详的睡着。为什么？因为他在妈妈里头听的是他的心跳跟他的呼吸的声音，而且这个现象在他们的频率上会特别高，除非他们有很大的冲击，很高。我们每一个人其实对那个规则的呼吸啊，也就是说我们自己在规则的呼吸，妈妈也在规则的呼吸的时候，也是她最平缓的时候，所以你做的时候穿着呼吸很容易身心就跟着就调和下来，所以自己很自然就产生这种效果的啊，也不是什么这种听的呼吸声音可以使自己的身心放松跟自己安定下来这种事情，这是实验出来就是这个样子啊，也不是什么稀奇古怪的事情啊，一点都不稀奇。但是你自己能够放松，把它安置好了以后再来睡眠，或安置好了以后有一个小小的小休息，我觉得对你的健康各方面都会很好啊。这个我们这个今天呢就给大家讲到这里。我顺便提醒大家，我们就念佛啦，你在念佛的时候，你感觉到念到你自己的身心都是那么的轻松，而且内在就像极乐世界，你这个极乐世界跟极乐世界的那个法性是相应的啊，因为我们是那个极乐世界的一份子啊，那么我们自然而然也得到了那份从极乐世界啊跟我们应感的那份祥和，那份殊胜自然就有，
我们开始来念佛啊。